这是2016年霍建华和林心如在巴厘岛举行婚礼时和好友舒淇、刘涛拍摄的合影。两人的婚礼可以说是动员了大半个娱乐圈，舒淇和刘涛作为新人的好友都一同赴往巴厘岛，见证了这对新人的幸福时刻。合照中他们三人都笑得非常开心，特别是林心如满满的幸福感溢出来。而作为他们的好朋友，刘涛也是为新人送上了最真挚的祝福。三大女神同框的画面实在是太美了，多年过去他们还是保养得如此好，非常不容易。